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10月21号。这一期啊，咱们继续胡聊胡适、胡指、胡威，还有胡一金老师啊。今天啊，胡适可以说又是大涨啊，普涨。截至收盘啊，沪指涨了1.36%，一举拿下3900点啊。深指涨了2.06%，创业板指数涨了3.02%，涨得更多啊。这是个普涨格局啊，上涨的家数4400多家啊，下跌只有700家。金融消费者啊，昨天啊损失了，今天回来了一部分。遗憾的是什么呢？遗憾的是成交量啊没有明显放大，两市成交额在1.87万亿，就是还在2万亿以下，比昨天略多一点。也就是说啊，这个指数啊到了3900点上下，很多这个金融消费者还是谨慎起来啊，热情啊似乎有所消退啊，所以这个成交量啊在萎缩。另外一个我看了一下啊，只有1.8万亿的这个成交量就能把指数啊拉上3900点，这个说明主力控盘啊，这个力度还是相当可以的。主力啊集中力量拉动各个板块的权重指标股，对吧？轻松的用这点成交量啊就能拉动到3900点。不能不说啊，现在一切尽在主力的掌握之中，大手的掌握之中啊。当然了，这些都是表象啊。为什么这个今天又大涨，昨天又大跌呢？这背后的原因恐怕跟特朗普啊关系更大一点。昨天啊，这个特朗普对记者说啊，也就是他在这个白宫啊与那个澳大利亚总理叫阿尔巴尼斯会晤的时候，对现场记者他说啊，他希望与中国保持良好关系，并且透露啊，他计划明年早些时候访华，说我受邀访问中国，我会在某个时候去，大概在明年年初，我们有一些安排，说我认为我们和中国的关系会非常好，所以我认为我们最终会和中国达成一项非常棒的协议，这将是一场非常棒的贸易协议，这对两国都有好处，对整个世界也大有裨益。这个特朗普这个表态，那当然就释放了一种，对吧？就是贸易战一定会圆满妥善的解决，也就是说一种利好消息吧。但是啊，成也特朗普，败也特朗普，也就是在最后的这个贸易协议没有达成之前，大家还是要小心啊。这特朗普说不定明天脸又变了，尤其是周五啊，大家要小心。周五啊，今天周二，那周五要小心啊，周五说不定他就变脸。特朗普这个表态啊，好像昨天美股也反弹，对吧？日股还有这个韩国的其他股市都在反弹，恐怕跟特朗普这个表态都有关系。我们再看啊，这个财联社啊10月21日电说，摩根士丹利啊首席中国股票策略师在一个论坛上啊，就是一个交流会上致辞表示，他说近年来众多投资人对中国在多个领域的快速发展给予了高度评价，中国在人形机器人、自动化、生物科技以及人工智能等方面均取得了长足的进步。然而从全球投资人的总体配置来看，中国股票资产的仓位仍处于相对较低的水平，从长期来看，投资人对中国资产的进一步增值将是大势所趋。他说了一个美好的一个愿望啊，也就是海外的投资人呢将不得不多配置中国的资产。他表示股票配置方面，对于中国市场，摩根士丹利建议长期关注科技板块，包括人工智能、自动化、机器人、生物科技、高端制造等，建议投资者持续配置高质量红利股这摩根士丹利他知道什么叫高质量吗？鹦鹉学舌以抵御短期的市场波动。对于美股市场，摩根士丹利偏好于优质股票、周期性股票和高运营效率的股票，但也要防止市场波动。在欧洲市场，摩根士丹利建议增持国防、银行、软件、电信以及多元化金融板块，也就是摩根士丹利建议投资者要关注咱们的叫高质量红利股、人工智能机器人、自动化、高端制造。我理解的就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他建议你配置一些，对吧？寒武纪这种高科技的，然后再配置一些高分红的、高红利的。这高红利的那个是用来抵御这个波动的，配置一些高科技的资产呢是用来赚钱的。那大概这意思但是我看又有这个专家提出了一些不同的观点也就是说发出警示什么警示呢？今天我看这个新浪财经报道说，这个散户逢跌买入热度飙升，别人贪婪我恐惧，说
专家说这是一个危险的信号。这是一个专栏作家叫马特·郝伯特，也不知道什么个专家啊，总之就这么一说啊，他说了尽管上周五道指暴跌近900点，但散户投资者热切抄底，这是一个危险信号。他说这一投资者行为实则利空市场，因其逢跌买入意愿是反向指标。当投资者将下跌视为买入机会时，股市往往接近顶部，而在底部时恰恰相反，说投资者不相信任何反弹能持续，会把每次市场上涨都当作一次抛售的时机。耶鲁大学金融学教授罗伯特·希勒收集的数据印证了这一观点。他说自2001年起，他开始计算逢跌买入信心指数，该指数用于衡量认为股市大幅下跌次日会反弹散户投资者比例。然后他得出个结论标普500指数在该处指数处于高位后的表现平均远差于指数低位后的表现。需要注意的是，希勒的逢跌买入信心指数更新存在数月的滞后，因此尚不清楚上周散户的行为会如何影响10月指数读数。但毫无疑问，他们上周五争相抄底，热度接近5年峰值，这绝非好兆头。总之就是美国的这些专栏作家，他们认为美股现在有过热的这个苗头，就这意思就是现在美股只要一跌这几次都是只要一大跌，散户疯狂抄底，然后这个美股第2天或者第3天，反正最长要不了几天就会创新高。这些专家他们认为这是个危险信号，预示着美股应该到顶部了，因为这个逢跌买入意愿往往是个反向指标，这一点在胡适未必行得通因为这个你在美股市场的经验在胡适往往不仅没有什么指导意义，反而也可能害了你。这例子特别多比比皆是多少这个对吧，扬名海外的这些这个大的这个投资机构、基金公司、华尔街的这些大佬在胡适对吧，来一个不吱声，来一个交学费。今天学习时报看那一篇文章，这文章也挺有意思叫努力稳股市，让老百姓消费底气更足。每次说到这个股市和消费的关系，那咱们就不能不提一下胡锡进老师，对吧？胡锡进老师赚钱了，对吧？这股市稳住了，对胡锡进老师来说他不赔钱，他赚钱了，但是他消费底气足了吗？不过是对吧，买了5件 polo 衫，不过是跑到北戴河去吃了一顿这个什么138一位的海鲜自助，这就是他的消费。文章说股市是经济发展的晴雨表，关乎亿万家庭的财富增减与消费底气。今年3月国家印发提振消费专项行动方案，强调多措并举，稳住股市，加强战略性力量储备和稳市机制建设，凸显稳股市在拓宽城乡居民财产收入渠道、夯实老百姓消费底气方面的重要性。截至10月10号，沪深两市单日成交额多次突破2万亿元，上证指数、深圳成指创业板指数年内分别上涨16%、28%、45%，呈现出量价齐升的走势。伴随股市回暖，投资者信心逐渐增强，有力带动了居民财富的攀升。但问题是消费没跟上呢，对吧？这个国家统计局刚公布的9月份的这个社零数据，这不是打脸了吗？对吧？今年这个股市是指数牛市但是11对吧？国庆节、中秋节，人均每天消费114，这些实际上就已经说明了这股市涨不涨跟消费没1毛钱关系。以那个建工爷叔对吧来举例子吧，你老说这个胡锡进，行了，胡锡进代表的是有钱人，那爷叔呢，他是深度套牢13年，这次对吧反弹了，节前谈到3块888，那现在还在3块左右吧。那爷叔他消费去了吗？他消费不了，就是赚钱的也不消费，这些减亏的也不消费，光是把股市拉到多少点，然后以此来刺激消费，说促进这个居民财产性收入，然后去消费，他这个逻辑本身就是非常就是个谬误你就说我们不是说这个股市自己涨到多少点，对吧？他是说拉，就是通过这个那个大手去操控，把股市操控到5000点，这样刺激消费。那说实话，那为什么这么干呢？人为去操控股市，那你为了这个，他的理由比较简单这样的话，你看这个咱们股民有2亿、2.4亿了吧？2.4亿呢。
那涉及多少个家庭呢？对吧？那你2.4亿人都有钱了，那这么多个家庭有钱，那不就消费了吗？如果你要这个逻辑的话，那为什么不给每个人发钱呢？你不直接发吗？你这样通过弄虚作假，对吧？通过这种在股市里面欺诈、欺骗、纵容这些造假，搞坏了金融秩序，你来弄虚作假，把它搞到4000点、5000点，仅仅是为了让这2亿人这个口袋多点钱，然后好消费，那你不如直接发钱吗？有什么关系呢？对不对？发吧。那么今天就有专家建议了啊，所以这专家就是这样的啊，一计不成又生一计啊，就咱们中国就是专家多。今天一个大聪明啊，是湘财证券首席经济学家李康，他这个大聪明说专家称直接发钱可大幅促进消费，还能比人口普查更能摸清国家家底。说针对拉动消费，我国前几年出台了一些消费旅游的政策以及消费券等，但是效果和预期还是有差距。但如果这4万亿全花在消费上，是不是产生的效果会不太一样，甚至可能更好呢？此外，这个李康还指出，这还有一个额外的好处，就是把国家的家底查清楚。如果说去领钱，每个人去签个字，摁个手印，我觉得比所有的人口普查中对中国的家底可能了解得更加清楚。我国制定人口政策、制定经济发展政策可能会更有的放矢。首先一个如果非要从里面选一个2选1的话，那我觉得还是把钱发到每个人卡上，我觉得这个更靠谱一点啊。但是我不觉得这是什么个好办法啊。但是非让你选呢，这个专家的意思是前几年咱们花了4万亿在刺激消费上。怎么刺激的呢？通过什么国家这个以旧换新，通过什么补贴这个新能源汽车，通过补贴什么消费券，就这么发下去的。但是这4万亿发下去之后，效果不理想，打了水漂，就感觉消费者也没感觉到实惠，这个经济也没刺激好，消费也没上去。这专家就意思就是说了，那如果把这4万亿往下一发到每个人卡上，你就每个人发2000，你领着2000块钱，那你来签个字把你信息登记一下，这样顺便把咱们的家底摸清楚了，到底多少人在什么地方，对吧？经济状况，专家说，这么麻烦不如给每个人发点钱。这个专家估计也是看了这么多招数都不管用，对吧？你看胡适拉也拉了胡适4000年就差100点了。看看这个证券专家刘继鹏到底怎么解释。这个刘继鹏他不是一直鼓吹，对吧？要把他胡适搞到4000点，搞到4000点有利于国家什么消费，有利于这个有利于那个，对吧？好了，现在离4000点就差几十点，你总不能说差这几十点就不行吧？非得要4000什么可丁可卯的那么精确吗？那现在对吧，已经到了3900多点了，消费上去了吗？老百姓开心了吗？就不要说普通人了就这些金融消费者他高兴了吗？胡锡进老师说每个人都发，就相当于每个人都没发，这是胡锡进老师名言我觉得胡锡进老师说的不对，什么意思呢？就是结局也可能发比不发还要糟糕。但是我们作为韭菜，我们是希望发的，因为他给我发2000是2000，我们不管这个后面的，对吧？洪水滔天那跟我没关系。但是实际上你要仔细想一想，一个人发2000，那大概是不到3万亿，对吧？14亿人嘛，这个钱发给你了，我们假设我们的强迫他消费要不然他存银行变成别人银行账户上的一个数字，那这钱不是白发了吗？对吧？那肯定还得约束就是钱发给你，比如说1年花掉，或者半年，你比如说我把它花掉，你想一想，如果你不约束我花的话，你把2000发给我，我立马存银行，我以前该怎么花怎么花嘛，对吧？我不可能刺激你给我发了2000，好吧，我准备去买台小米吧，汽车，那大家把这个2000块钱都要花掉，实际上这个过程确实对经济对这个商家，对吧？对这个产业都有帮助。但问题是什么呢？问题是我们每个人花2000很容易就花掉了，我们韭菜得到的好处就是这2000，但是这个钱最后到哪儿去了呢？实际上又到寡头头上去，对吧？最后就是什么呢？最后就是变成这个上海那个1.5亿的那个房子，对吧？日光30万平米的房子，人家抢，因为你的钱，你想这渠道，你这钱你一花出去，最后留下都是留下那个，要么是婆罗门，要么是权贵，要么是巨富，钱都会被他们吸走，这个你是没有办法的。但是因为3万亿发下来了，对吧？人均都有，是不是就造成这个钱是发下来了，所以这个通胀就出来了。也就是说，韭菜占了2000块钱的便宜，但是这个他还得承受这个通胀之苦，就是贬值，这个钱贬值了，所以最终里外一算，你韭菜不一定占便宜。你可能表面上这个月好多发了2000，我花得很开心，剩下的11个月你就享受这个通胀之苦，你的水涨价了，电涨价了，煤气涨价了，这个一定会发生的不用怀疑。以美国为
例吧，那美国的通胀实际上跟那个口罩期间发钱有关系。你要想一想啊，就美国那样的一个制度，就大家都互相盯着的，对吧？这种各种监督，就在这种情况下，你发钱还是导致通胀，到现在还在治理通胀。那你说是吧？你到了这个地方，他但凡什么东西只学一半，发钱的学了，但是监管不一定有，他后面的防范措施的跟不上，他不学，最后就演变成初衷是好的，对吧？结局就是一地鸡毛。这个专家说啊，他的意思啊，我觉得有积极的一面是什么呢？他认为这个4万亿啊花了没什么效果，就是之前啊4万亿用来刺激消费啊、旅游啊、消费券啊，确实是这个咱们以前节目就说了，你消费券呢发不明白，你消费券发下来之后，最后变成商家变成不法分子套利的工具，真正的消费者对吧？这得不到优惠，也没有受到刺激，对吧？真正的消费者弄个券难死了，都变成不法商家套利，对吧？套取补贴，那些新能源汽车以旧换新，对吧？那新能源汽车还有一些什么叫报废都有补贴，但这补贴都被别人套走了，这种案例非常多，大家自己可以看新闻，对吧？比如空调的经销商他就套取这个家电以旧换新，对吧？或者家电补贴，他把这从这儿库房出库了，就说卖出去了，那你国家就给他补贴，对吧？一台给他补贴100块啊，然后这100块他到手了，然后他把这空调光也转到那边去了，转到那边库房接着卖，不行当二手空调卖呗，反正用户也搞不清楚，那空调上面也不记名，对不对？它不像汽车过户啊，这是二手车、三手车，那空调也没有是二手、三手的，反正包装盒没拆，对吧？照样能卖得出去。哎，这是手段太多了。所以我的意思是啊，你要从这种刺激消费发券和发钱两个必须选一个的话，那我觉得还不如发钱算了，好歹我先拿2000啊，对吧？先去捏个脚花一花，后面的就是通胀都大家一起扛吧。我们再看啊，这个又一 A 股公司算力计划泡汤，这真是你方唱罢我登场，这骗子是抓不完了。大家还记得那个海南华铁吧，40亿的算力大单，对吧？杭州某公司算力合同说没就没了。这个证监会立案调查了，对吧？现在还啥情况不知道呢。又来一家，这是新浪证券报道啊，说群星玩具，哎呀，这一听这名字就不吉利啊。群星玩具啊，20日深夜突发公告，决定终止以现金方式收购杭州天宽科技有限公司不低于51%的股权的重大资产重组事项。实际上，在今年2月26日晚间披露这一计划之后，群星玩具曾收获一波3连板，随后其逐月披露进展公告，给投资者吃下定心丸，引得牛散扎堆，跻身公司前10大股东榜单。不料近8个月的算力故事却讲到了头。截至今日发稿，群星玩具股价封死跌停。谈及收购天宽科技股权事项的终止原因，群星玩具20日晚公告称，系各方未能就交易价格、交易方案等相关核心条款达成一致。群星玩具表示，本次交易尚处于筹划阶段，未提交董事会、股东大会审议，也未披露正式方案。终止本次交易是公司与各方充分沟通、审慎分析和友好协商后做出的决定，不会对公司现有生产经营活动、财务状况和战略发展造成重大不利影响。公司承诺自公告之日起至少1个月内不再筹划重大资产重组事项。还是那句话，抓人吧，这就是赤裸裸的诈骗呢。那这比那个海南华铁还恶劣，你完全就涉嫌是做局啊！你想啊，他这么大一个事情，收购杭州天宽科技51%的股权，这么大一收购事项，他居然你看啊，说本次交易尚处于筹划阶段，什么意思啊？就这还是个构思。我给你解释一下啊，分析一下，就是这还是个构思。说哎，还没提交董事会，你这叫什么事啊？这么大一个事，他们自己公司董事会都还没审议过啊，是他管理层几个副经理或者经理啊，头脑一热，哎，那我们去收购一公司玩玩吧，咱们也搞算力，就这意思啊。哎，你别瞧不起生产玩具的好吗？对吧？我们收购一个算力公司，那我们就是算力企业、算力股。你再联合，你再想象一下，他什么时候披露这计划的？2月26号，那时候正好是杭州什么6小龙什么 DeepSeek， 那是正爆火的时候，一个做玩具的公司立马就抓住这个机会，哎，我要收购一个算力公司，马上股价就暴涨，哎，结果到现在披露啊，终止了。我这个计划只是我们自己商量的啊，我这董事会还没通过呢，就不要说股东大会了。然后他说，哎，我们也没有披露正式的方案，那言下之意就是跟市场上炒跟我没关系啊，那是别人炒的。你说说，这个胡适都是这样的公司，这就是明目张胆，就这样的企业，它为什么还留在胡适呢？这叫科技股。
对吧？前一阵子有个做火腿肠的准备搞芯片，太吓人了。他搞出来火腿肠里面有芯片，要么就是搞出来那个3纳米的芯片里面有火腿肠味儿，你说你受得了吗？一样的路数啊，要收购一家公司，有的时候你就发现啊，这个胡适啊，就是个骗子集中营，就这么明目张胆啊。我相信啊，如果说咱们监管真的要从严监管的话，那么对吧，1星期之内或者10天之内啊，必须要对这家公司立案调查，而且最好是要移送公安，对吧？这就属于诈骗呢。当然了，这个因为你有什么样的土壤，所以才会出现这些骗子嘛，对吧？韭菜太多了，这不割的对不起这些，对吧？镰刀是吧？啊，今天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新闻，简单介绍一下啊。就是我看湖北电视台啊，他突然播了一个新闻，他的新闻的要点啊，主要讲什么呢？说近期湖北、湖南等省份召开深化国有3资管理相关会议，主要内容包括深刻把握一切国有资源尽可能资产化，一切国有资产尽可能证券化，一切国有资金尽可能杠杆化3项原则，更加科学运用能用则用，不用则售，不售则租，能融则融4种方式啊。这个是湖北那个电视台，好像它是先放的啊，是不是后面其他的省的电视台都会播这个新闻？我不太清楚啊。昨天我看了之后，我觉得哦，那这个湖市的这些金融消费者有福了，一盘大棋在这儿呢。你看啊，一切国有资源尽可能资产化，资产之后是证券化，证券化什么意思啊？那就需要这个到2级市场，让这个金融消费者搭把手啊，有力的出力，对吧？有钱的捧个钱场，没钱的捧个人场，就这意思啊。国有资源尽可能资产化，资产化什么意思呢？就是把它变成啊这个股份公司，就是国资，对吧？占60%，民营资本还是战略投资者等等进来，它就是资产化了。然后在证券化就是对吧？到时候 IPO 啊打包，对吧？在湖市啊上市，一切国有资金尽可能杠杆化，知道这个什么意思吗？一切国有资金啊，就比如说国有资金1个亿，本来这个国有资金1个亿就是1个亿，对吧？我这1个亿去花，就是花这1个亿。那现在不了，你别搞错了啊！杠杆化什么意思？就是我这1个亿，我要撬动4个亿或者5个亿，1比5、1比6，就是我这儿国有资金1个亿，那我后面要至少要让这个市场啊，让这个其他的人呢，民间资本呢，要投5个亿，这叫杠杆化3项原则。然后呢，这个叫能用则用，就是这国有资产啊，你能自己用就自己用，能自己盘活就自己盘活，不能自己用的就卖，就把它卖掉，如果卖不掉那就租给别人，如果又卖不掉又租不掉，那就你就拿来融资，4种方式。这让我想到了这个俄罗斯，对吧？俄罗斯现在正在乌克兰打仗，缺钱，人家就在卖国有资产，筹集资金。我们为什么会出现这个现象呢？我先不说这个好不好啊，把国有资产卖，这个没什么毛病啊，对吧？我主张把那个娃哈哈的，对吧？那国有控股的那部分给卖掉呢，没毛病啊，应该的。但是现在大家都这么卖的话，实际上说明什么？第一个，地方政府缺钱呢，你卖地卖不掉了，只能卖这些东西。大家想想是不是这个道理啊？地本来卖地就有钱，所以这些他就没打算卖，对吧？已经没人想着这事。现在发现卖地真的是卖不动了，那各个地方政府都缺钱怎么办？工资发不出来，对吧？公交车开不起来，所以呢只能卖这些国有资产盘活，能卖就卖，能租就租，对吧？实在不行那拿来融资，对吧？然后把它搞到湖市啊，让金融消费者帮忙掏钱，这个就说明凸显地方政府缺钱，然后地方政府啊不仅缺钱，而且恐怕地方债压力巨大，那纸是包不住火的啊！因为这个我们地方债在明面上，对吧，是多少万亿，你好像摸清楚了，但是私底下的地方债有多少，对吧？你根本摸不清啊！有的融资是靠国企担保的，你国企也没过钱，你看他也没借钱，你看他那个资产负债表负债好像挺健康的，对吧？没借多少钱啊，但实际上他担保的特别多啊，他担保的就是国资担保的，国资有的时候就是地方政府的这个白手套，对不对？或者是地方政府的融资平台，他通过互相担保，他担保，然后别人拿到钱了，这个债这叫或有负债，实际上或有负债实际上最后就是负债。因为那个人肯定还不起的，因为当初借就是因为看你国企担保的。好，我现在给你要，这不都变成地方债了吗？那国企为什么给人担保？那肯定是还是地方政府要用这钱呢。这个为什么这么干呢？这么干就是让你在表里面看不到我借了多少钱。那我推测啊，恐怕就是地方债越画越多，没办法，那只能卖吧。别的影响咱不说了，什么国进民退啊，是吧？国退民进啊，等等，这咱不说那个。我现在只说这个，那资本市场那就承担着重要任务。
也就是广大的金融消费者准备好钱包，要参与这个叫资产证券化啊，有钱的出钱，没钱的出人，对吧？为国贡献的时候到了，为地方政府化债啊，做出自己应有的贡献。好，这期节目啊，咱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